就在雪岳山的附近做了这一栋名为 Alive Heart 的 3D 幻觉艺术博物馆。或许我不应该称它为纯粹简单的 3D 幻觉艺术博物馆，因为它除了幻觉艺术，还有令人非常兴奋好玩的益智逃脱游戏。你们就看我怎么千辛万苦利用自己的智力逃出升天吧。